梦游天诺吟留别，作者李白。海客谈瀛洲，烟波微茫信难求。佛人语天诺，文艺明别学可道。天诺连天向天行，世博五岳仰七成。天台四万八千丈，对此欲倒东南倾。五欲因之望五岳，一夜飞到镜五岳。五岳照五映，送我至山溪。社工宿处今何在？绿水动用清源堤，菊竹社工集，新顶清云梯。半壁见海日，空中闻天鸡。千岩万转路不定，梅花依稀忽已明。红袍凉饮温言传，日心临下惊静边。云青青下玉宇，水淡淡下成烟。烈发霹雳丘峦喷吹，洞天石灰轰然重开。清明河东不见底，日月照耀金云台。月为伊下风为马，云自君下纷纷自来下。鹤歌石下鸾回孤，仙之人下烈如麻。忽闻桂衣披冬，凤经泣如重家。衣角时之锦瑟，是向来之烟霞。世间行乐亦如此，古来万事东流水。别君去兮何时还？恰逢别落青崖间。书行即起风铃声，安铃催眉即邀事关贵。使我不得开心颜。